让孩子第一次为自己做选择。世界展望会把选择的权利交给孩子。感受爱，改变生活，改造社区。我是徐佳莹，邀请您加入 Chosen， 看见生命的美好转变。详情请搜寻台湾世界展望会 Chosen 儿童资助计划。